本期内容由知点壳领创品牌图拉斯与生动活泼联合呈现，用声音碰撞世界，生动活泼。开始以来，欧美不知道你最近在社交媒体。生动早咖啡与你轻松同步日常生活与商业世界。嗨，各位晚上好，今天是2024年5月20号，在5点20分，我们的这期节目上线了。这里是生动早咖啡之声音实验室特辑的第1期，我是来自生动活泼的梦一。声音实验室是由生动活泼后期团队发起的以声音为创作内核的先锋实验项目，他们的每一期作品都会以打造沉浸式的听觉感受为目标，融入丰富的声音设计或者情绪饱满的故事讲述，将声音创作变成可持续、可传播的艺术作品。以创意为导向的声音实验室暂时还没有形成一个独立且规律更新的节目，但是我们希望声音实验室的每一次制作都可以为更多的人带去感动，所以目前声音实验室的产出将会以特辑的形式在早咖啡晚间时段不定期的更新。特别提示一下，本期内容有26分钟，那下面就跟随我们声音实验室的信贝开始今天的特辑节目吧。4月底的时候，知点壳领创品牌图拉斯和生动活泼联合发起了一个关于因爱的支点而让你充满力量的瞬间声音故事征集活动。发起这个主题征集的初衷是想说，借着今年520的时机，图拉斯倡导我们一起来勇敢地谈论爱，谈论这个我们似乎有点害羞去大声讲出来的话题，接收爱，表达爱，给予爱。爱的流动给了我们力量，更在精神和行动上赋予我们能量。对爱的边界的拓展也给予了我们体验这个世界的支点，是让我们成为更好的自己的动力。在后台，我们收到来自图拉斯社群和早咖啡听友的30多条投稿，我们拨通了其中5位投稿人的电话，用声音收录了他们的故事。Hello， 可以听见吗？喂，你好。Hello， 喂，你好。Hello， 可以听到吗？好了，下面请听来自他们的讲述。第一个故事，女儿编写的妈妈之歌。大家好，我叫程程，我今年38岁，住在旧金山，家里有一个儿子一个女儿我的儿子6岁女儿4岁，然后我也工作。我的女儿叫萌萌，她平常特别喜欢粉色，她非常非常有自己的主意。平时送她去上学的话，她会喜欢穿粉粉的裙子，她会喜欢扎2个麻花辫，每天早上很明确的告诉我，妈妈我要扎2个麻花辫。说好，然后给她扎好了，穿好衣服，她还有时候会带上她粉色的小披风，威风凛凛的去学校。她在旁边玩的时候，会突然就开始唱起歌，妈妈妈妈我爱你，我爱我的妈妈，就这样。我爱妈妈，我爱妈妈。就只有我们2个人的时候她就会唱，然后哥哥跟爸爸在的时候她好像不太会唱，我就觉得很有趣。她的学校到我们家走路大概10分钟，我一般是送她去上学。她会在路上跟我说，看见妈妈你看花花，粉色的花花，过来一只小狗，她会说小狗很可爱，然后大狗很可怕。路上遇到一些车，她会问我，她会说妈妈为什么没有彩虹色的车，我长大了以后我要一辆彩虹色的车。然后我当时就在那想，这是个好问题为什么没有彩虹色的车。那天我其实挺累的，早上因为晚上睡得比较晚，家里面很多事情，然后早上就我没有怎么说话。他非常的敏感，他能感觉出来你情绪好还是不好，他也没有说话。我们就一边往学校走，他突然就说了一句，他说你是个特别好的妈妈。我问他为什么，他就告诉我说，你给我做饭，你陪我玩，你给我穿衣服，送我去学校，我跟他在一起事情全部都列了一遍。我当时就
非常的感动。我觉得作为一个妈妈，我是这么想的，从来没有要求过你要把我生出来，所以我觉得把他们生下来就是我自己的选择，我要把他们养好，要养得健健康康的。所以我从来没有跟他提过，你看我为你做了这么多的事情，这就是我自己选择做一个母亲就应该做的事情。我特别感动的就是他事无巨细的，他其实都记了下来，然后都记了下来，就好像夸我，他都记得这是好的事情，他并没有认为是理所应当，就每天自然而然就会发生的。对，我牵着他的手，我们就慢慢的走，他就一条一条的跟我讲，我就脚步好像越放越慢，一般情况下都是走得非常的快，我要赶着我要去上班，送完他要去上班。那天我就越走越慢，我就想再听他说些什么，再听他说些什么，非常非常的温暖，还真没有想哭，但是我就觉得特别的温暖，特别的被认可，被自己的孩子女儿被认可，其实就是被爱着。我觉得他非常非常的爱我，虽然他那一天那一句话里面没有说他爱我，平时说的非常多，但是那天说呢，他就只是在那儿罗列我给他做过的事情。这些就是让我平常特别累，特别人仰马翻，特别想对他们发脾气的时候，给我比较平静的力量。妹妹，爱你，我明天见，晚上见，早上见，晚安。第二个故事，那6年最好的时光。大家好，大家可以称呼我为潘大头。我来自江苏常州，我是一个全职妈妈。最近刚刚步入职场没多久，是个办公室文员。我学驾照的话是刚开始上大学的时候学的，自己一个人正儿八经的上路是不敢的。后来就是因为爸爸在医院要陪护妈妈嘛，然后有些时候工作上也脱不开身，我需要接妈妈出院，去给她送一些相应的生活用品，就不得不逼迫自己去开车，因为我后来工作跟上班不在同一个地点，跨城市了，所以我需要一个人独自上高速，然后开车回家，就是去一趟是1个多小时，回来1个多小时。我过去的路上它是有国道的，国道的话有很多大车，很吓人。我晚上做梦都一直在练习，在想妈妈，就是心里也很挂念妈妈，很想她的同时，又不得不去做一件事情，其实是爱大于那种责任感。我觉得其实我开车的时候特别的谨慎，我能明显感觉自己手握方向盘，脚踩刹车的那个时候是比较一顿一顿比较急促的，然后越是踩刹车，心里就心跳可能越会加快，然后心里肯定是想着妈妈那边已经包裹都准备好了，这边在等我过去了，但是我又想尽快的加快自己的脚步嘛。他在微信上肯定会说，你们要照顾好自己，工作事业或者小孩为主嘛，不需要你们回来看我的，他会觉得拖累我们很多了，他会让我们尽量的不要回来看他。但其实当我明天就是说一大早回到家以后，他会觉得，咦，你今天怎么回来了？我还没有买你最爱吃的菜呢。他之前肺部可能都喘不上气来，他可能还会强忍着下床，就炸我最喜欢吃的土豆片啊，或者赶紧把衣服披起来，在门口，就是因为我们当时是住在乡下嘛，他可能立马就会披件衣服起来，一步一步慢腾腾的去门口菜地里面赶紧弄点新鲜的蔬菜。乡下我们小孩子父母可能最明显的那种爱就是烧好吃的给我们。妈妈是她从查出来到最后去世期间的话，她有6年。其实现在想想，我蛮庆幸的，就是这6年我没有去做其他的事情，其实大多数时间都是跟她后面一直陪着她。在最好的年纪嘛，
放弃了一些最重要的东西。其实在25、26岁这种年纪，对于我们来说可能是正好是工作上升期以及事业慢慢的开始就是有雏形的那种阶段。为妈妈的付出，我不觉得放弃了什么，我就是心疼，就是说她付出的同时，她并没有得到她想要的那些回报。可能她本身对我们就不是需要回报的，但是就是可能觉得上天也挺不公平的。以前都说世上只有妈妈好，有妈的孩子像个宝嘛，没妈的孩子像个草。其实以前唱这首歌的时候没有太多的感觉，现在是真的自己委屈或者自己做了妈妈的时候，你会觉得自己没有妈妈真的就是一棵漂浮不定的那种小草的感觉。我女儿刚好6岁，妈妈当时生病以后，她就想着我能尽快的成婚生小孩，因为癌症对他们来说还是挺恐怖的。她想着自己可能没有多长的时日了嘛，她就想见证你的人生大事，想着你尽快能生个小宝宝，她能稍微照看照看，或者是帮你分担一点。其实我感觉我妈更多还是怕我一个人可能嫁过去了会婆家或者老公对自己不太好。其实她可能自己其实得了癌症的身体本身比我们正常人就不算好很多，但是她一直还挂念着我坐月子，挂念着我带小孩吃力。以前我会吃弟弟的醋，觉得妈妈和爸爸可能会更疼爱弟弟一点嘛，但是我现在慢慢的觉得我妈其实是更爱我更心疼我的。看到妈妈生日的当天是母亲节的时候，我还挺惊讶的。我当时还会想，以妈妈的性格是不是怕我忘了她的生日，特意今年巧合的就是刚好在母亲节这一天嘛。我无论热闹或者是无论有没有事的时候，我还挺想她的，就是无时无刻的都挺想她。虽然她就是可能提前的下车了嘛，她可能会化成了就是我们身边的万物吧。竟然我一直骗我女儿说，外婆变成一颗小星星了，你抬头看到最亮的那一颗小星星就大。我很想念妈妈，我也想对她说我想她了，但是我一想到她可能以另外一种形式无时无刻陪着我，我可能心里也会更加安慰一点。第3个故事，不希望你变得平庸。我叫 Citan， 深圳人，现在是就读于广东省的某个985大学的大4学生。我想要感谢的那位主人公是我的高1时候的班主任，我会叫他杰哥。他大概是一个30岁左右的刚刚结婚的年轻老师，是一个相当活泼的老师。属于是全年级人都认识他的，因为他的教学风格非常的独特。他写板书的时候，在黑板上面是一直重叠上去的，他不论那个黑板是空着的还是满的，他就只是往上面叠，这是他个人非常有特色的一个特点。然后这件事情它是发生在我高2当班长的时候，当时可能不知道自己是性格上面有一点太直爽，会让一些女孩子不太高兴还是什么原因，就当时是某一天中午突然间有一个本子在我一个好朋友的手上，然后他看到了这个本子就递给了我，然后上面就写满了全部都是对于我个人的一些不太好的言论。然后当时我就还挺难受的，因为不仅仅是那个女生，那一群女生这样子写，就其实是有很多人都抒发了对于我个人的不满。我后面了解了一下，就这个本子其实是我们班委当时另外一个女孩子，她的初衷是想要让大家对于班委整个团队去提一些改进的意见，类似于，然后结果不知道为什么就传着传着就变成了对于我个人的抨击。因为那一群女生有一个是我们当时数学老师的女儿，所以这件事情很多办公室的老师也知道了。2-3天之后，我这个事情因为一直
在我的脑子里面没有办法排解，然后我就在某一个晚修的时候去找我的老师去跟他谈了一下这件事情。就是最让我感动的一点是，他在我还没有把这件故事讲完的时候，大概是可能只讲了1/3，他就可能看到我已经情绪有点不太对，就是已经红了眼眶，然后他就跟我说，你不用再说了，我其实都知道。然后他说，我是完全相信你的，我觉得错不在你，肯定是他们那边出了一些误会，或者是他们就把你想错了。非常的感动，他没有被其他的老师的言论所影响，这让我感觉哇，真的是有人无条件的相信我，站在我这一边。还有一个印象非常深刻的时候，就是在百日誓师的时候，大家都在非常激昂的说一些话语的时候，我们两个人在打电话，然后他说了2句话让我非常的印象深刻，就是因为当时我考得非常差嘛，然后我自信心很受挫，然后很没有信心的那样子。然后他说他不希望我变得平庸，他说他希望别人说到你的时候都会认为这是一个非常优秀的女孩。对，当时我是真的就是大家在誓师，大家非常激动，然后我一个人在房间里面泪流满地。然后在那之后我又重新振作起来。如果杰哥可以听到这一期节目的话，我想跟你说，我觉得我做到了，我没有因为遇到一些什么挫折、一些困难就非常颓废、一蹶不振。无论是在高中还是进入大学之后，我都遇到过非常多不顺心的事情。然后每一次其实我都是有想到老师当时跟我说的这些话。我觉得我现在虽然不是特别优秀，但是应该还是一个还不错的成年人。第4个故事，故乡的那棵石榴树。我叫王晶晶，是一位大学生，然后来自于河南，现在就读于西安。今天想讲的是一个关于我童年记忆中的石榴树，它贯穿了我整个成长经历。那个石榴树从小到大就一直长在那里。石榴树呢，在我的印象中，它就从季节来说吧，大夏天慢慢长出绿叶，然后开出石榴花，是那种小小的红红的，特别好看。秋天呢，它会由那个红花结出大大的石榴果实。小时候我就是一个问题非常多的小朋友，经常问为什么呀为什么呀，然后我爷爷奶奶也会那种比较有耐心的告诉我。然后就有一次问为什么院子里面要种石榴树呀，然后我爷爷就点着我的脑袋瓜说，这石榴树多好呀，又能开籽儿，然后又能吃，还能开花，又好看，然后石榴籽儿也寓意比较好，多子多福。石榴籽儿是一种象征我们整个家一起紧紧抱在一起的这种感觉。小时候比较肤浅吧，可能觉得哎呀，爷爷想的好多呀，就是想的比较长远。从小父母都不在家嘛，为了我们一大家子的生计，外出打工去到哈尔滨，哈尔滨呢又非常远，所以回家的次数就比较少，一整年只留下我们兄弟姐妹和爷爷奶奶在家。石榴成熟的时候9、10月份，然后爸爸妈妈又不在家，我们就是和爷爷奶奶想的办法，拿那种化学涂料的那种桶，但是是没有装的，是干净的那种桶，给爸爸妈妈都邮过去。但是其实后来我才知道，邮过去的时候那个石榴已经可能路途也比较远，隔的天，然后夏天又会很闷热，那个石榴就基本差不多都坏都蔫巴了。寄过去之后肯定打个电话也会说什么爷爷奶奶寄过去的石榴他们吃了很好吃，好像今年的比去年的更甜了一些。但是后来我慢慢长大嘛，爸爸妈妈可能生意也有一些起色了，就把我姐姐和哥哥和我都带去哈尔滨读书了嘛。到了哈尔滨之后，爷爷奶奶也是像往常一样把那个成熟的石榴给他寄过去，但是到那个时候我才发现，原来那个石榴寄过来的时候已经坏了。在高考过后的那个暑假，因为好久都没有看过爷爷奶奶了，比较想他们，然后我就选择了在高考后的这个暑假回到老家看望爷爷奶奶。这个暑假我回到家的时候，就是时隔多年，
看到像小时候印象中盛开的那个石榴花，真的是那种看完那个花之后，那种身上是一种麻麻的感觉。清晨的时候，奶奶叫我吃完早餐喝完豆浆的时候，我回屋子里的间隙中，然后看到了那个石榴花，感觉和小时候印象中的一模一样。这么多年，爷爷奶奶的亲情没变，石榴树没变，自己也在慢慢成长。我在上大学之后，和爷爷奶奶的联系就是靠每周一次的视频通话。但是爷爷奶奶他们年纪比较大，可能智能手机玩的也不是很溜，经常会有爷爷，我又看不到你了，奶奶，我听不到你的声音了。然后我说你点哪个，然后把屏幕翻转就可以了。然后爷爷奶奶就说，哎呀，这我可搞不明白。聊的话题一般就是说什么在学校里面乖乖的，好好听老师上课。爷爷一般都是说有没有挨人欺负呀，需不需要钱呐？有人欺负你可跟爷爷奶奶说，爷爷奶奶现在就打车过去。那天是和同学吃完饭嘛，我们想着是下楼溜达溜达，我同学刚好去取快递，然后就剩下我自己一个人溜达，也不知道自己走到哪儿了，然后走到了礼堂旁边，就是我们学校礼堂旁边也有一棵石榴树，刚好这最近就是这个季节，那个石榴花开了，我一抬头刚好就是这个石榴花，我就想着当时还跟爷爷奶奶视着频让他们看，说我学校也有石榴树，和爷爷奶奶视着频，然后家里有个石榴树，我学校里面也有一棵石榴树，这个石榴树我就给它象征着可能是爷爷奶奶对我在别的城市的一种关爱，一种在异乡无数就是伤心的时候一种鼓励，然后在想念家人的时候一种思念的寄托。想对爷爷奶奶说的就是想要他们长长久久，然后身体一直健健康康活到99。石榴树感觉真的像是我们家的一种象征一样，然后爷爷奶奶爱我们，我们也会反哺给爷爷奶奶，形成一个那种算是良性循环的这种，用一个爱维系着整个家庭。第5个故事，平常夜晚的一通意外来电。我叫小鱼，然后今年是26岁，现在在一家央企工作，现在在北京。我跟我现在的男朋友小秦，我们2个是大学同学。在我读研的时候，持续的疫情导致我们始终没有办法见到彼此，我们都觉得没有办法向对方做出一个完全确定性的一个承诺，所以就分开了。分手的时候，我现在仍然记得当时非常难过。然后我想讲的这个故事呢，其实是一件小事，它是发生在我们2个分手之后，到我们在工作之后重新取得联系之间，也就是在我研究生即将毕业之前的实习的时候，中间我们是完全没有任何联系的。我当时在所在的项目也是非常忙，就是高速运转的这样的一个状态。我现在还记得自己当时是在海淀区北部跟一个室友合租。那天晚上是一个非常平常的晚上，我白天忙完我的相关的工作之后，回到我的出租屋里面，大概8点左右，因为我记得外面天已经黑了。我是坐在我的床上，因为我跟我室友是在同一个房间里面，然后我的室友正在旁边快乐的打游戏。然后突然接到这样一个电话，最开始接到电话的时候，我很平静的躺着，因为我以为就是一个普通的电话，然后越听越觉得不对劲，然后整个人就坐了起来。这个电话呢，就是一个陌生号码，起初我以为就是普通的电话推销啊，或者说普通的这样的一个电话，然后接起来之后，听到那边越说越奇怪，他大概是
向我介绍她是某一档直播节目的一个女主播，然后这边有一位听众然后给我留言，然后希望我能听到。我当时就想啊，给我有留言能听到，那即使是诈骗也可以听一听吧。然后那个主播就跟我说，对方呢他有留言给我，希望我一切顺利，希望我要勇敢，并且他也相信我一定能够克服我目前所遇到的种种困难。我脑海里面其实想不到别人，也只可能是他。一个人突然在某天晚上接到这样一个电话的时候，其实是有一点手足无措，然后我现在已经完全不记得我当时说了些什么了，大概就是自己会努力的完成自己应该做的一切，并且也希望他一切顺利，这样类似这样的话。然后这个对话其实本身也没有特别长，但是那天那个景象以及当时的感受，我在此后很长时间都一直记得那一天。那样的一通电话对于我来说其实是一个莫大的鼓励，然后它能够让我在一个压力比较大的一个状态下，能够更笃信的去做我当时在做的一些事情。在我冷静下来之后，更多的一个想法其实是感觉到有一个很懂你的人，对，然后对于我来说是一个很强大的力量。我个人感觉是有的时候我们如果处在一个被爱的状态中，其实未必能够感到满足，但是能够爱人的人一定更为幸福。就是指如果我们自己在自己的生活经验当中发展出了爱的能力，并且能够去认认真真的爱一个人，好好对待一个人的话，我觉得这样的感受和对于彼此之间的这样的一个感情是能够更让人感觉满足的这样一个状态。他当时的那个举动对于我来说确实起到了很大的鼓励，然后我也非常希望能够认真的回应当时的那个他。假如今天是我打电话给你的话，那我对你的留言是能够想象未来的生活里面继续有你，我会觉得非常满足。就这样跟我一起继续走下去吧。以上就是今天的5个故事，感谢你的收听，也希望你在生活中能抽出时间来给自己充充电，爱身边的人，也爱自己。最后要感谢图拉斯对我们本次爱的支点力量的创意支持。支点这个灵感就源自于图拉斯的支点手机壳，它的多功能设计让工作生活更加便利，支点的力量也将支撑我们变成更好的自己。感谢你关注声音实验室，我们下次再见。